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介绍一下小二科技 DS-Robot， 也就是屌丝版 WiFi 视频小车机器人的底盘的安装。首先，我们来认识一下我们这次安装所用到的器材和工具。这是我们的工具：钳子、螺丝刀。这是我们 DS-Robot 配备的5金件包。这是 DS-Robot 机器人所用到的4个 TT 电机，这是匹配的轮子，这是 DS-Robot 机器人的底盘。我们可以看到，这个底盘用的是 PCB 板制造的，非常坚固。同时呢，在底盘的表面有中英文双语的标识，大家在安装的时候呢，请注意上面的标识。根据标识，可以非常轻松地完成我们电子系统和各个器件在这个底板上的拓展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给大家演示一下怎样把4个电机安装到我们的底板上。首先，大家看一下我们 DS-Robot 的底板，底板上这个4个位置是安装电机用的，在这个4个位置上有8个这种凸出来的小方块。这个小方块是干什么的呢？这个小方块就是用来安装我们这个电机的。我们使用2个 PCB 的这个固定块夹住电机，然后再把电机给安装到我们这个电机的位置，最后再把轮子镶嵌在外边，就完成了一个电机的安装。那么接下来我们给大家示范一下。首先把这个8个电机固定块掰下来，这是可以直接掰下来的。好，现在我们已经把8个电机固定块给掰下来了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取一个 TT 电机。首先呢，取一个电机的固定块，大家可以看到，在我们板子上，在板子上的这个位置，有一个细长条形的开孔槽，这个就是用来镶嵌我们这一个电机固定块的。选一个固定块，从上面往下插入，然后选第2个固定块。贴在电机的这个位置，电机上有2个孔，可以通过 M3 螺钉的。我们把另一个固定块，正好这个孔对上它，好，这样子放置。然后呢，使用 M3 的长螺钉，就是这种长螺钉。从这边穿过去，可能稍微有一点点紧，但是没有关系，稍微用一下就行了。好，大家可以看到，我现在已经把一个 TT 电机穿上了我们的这个电机固定块。这边要注意了啊，我们的 TT 电机有一头是有铜片的。我们现在做的这步处理呢，一定是铜片这一头朝内，没有铜片这一头，通过一个电机固定块，然后并把我们的 M3 的螺钉从这个方向往里打进去。好，现在我们把这个 TT 电机和我们原来板上的这个镶嵌上去的电机固定块，把它摞在一起。板上这个也是一样，有2个孔，我们把这2个 M3 螺钉的孔对准它，使得正好可以把它夹在中间。大家可以看到，这2个电机固定块构成了一个平行的机构，把我们的 TT 电机牢牢地夹在了中间。
好，这个时候呢，再取我们这个 M3的螺母，对我们的这个 TT 电机进行固定。在这边建议使用我们的这个钳子夹住螺母，然后从这一头开始往里面拧。为了方便我们使用我们的轮子作为临时的道具，给垫在下面。好的，上面这个螺母比较方便拧，所以我们就拧到最后的时候，使用我们这个钳子再加固一下。好，大家可以看到，现在我已经把一个提电机给固定在我们的底板上了。一定要注意我们电机的方向，在电机上有铜片的这一端朝内，并且我们的螺丝钉的方向是从外朝内打进去，然后在里边通过 M3的螺母给固定，这样电机就可以非常牢固的固定在底板上了。我们用一样的方法，把剩下的3个电机固定在我们的底板上。
好，现在大家可以看到，我们已经把4个电机给安装到了这个底盘上面，通过8个平行的这个电机固定扣，把它牢牢的安装在了我们底盘的上面。大家一定要注意，安装的时候，这4个电机的金属片这个位置应该是朝内的，不是朝外的。另外，安装的时候呢，螺丝都是从外朝里打。好了，接下来我们把轮子安装到底盘上面。轮子这边是有一个方形的一个轴，和我们的这个 TD 电机白色的轴是正好一一对应的，所以只要对应上了之后卡进去，就可以非常牢固的进行运动了。最后电机溜有点紧。好了，大家可以看到，现在我们一台 DS Robot 屌丝版 WiFi 视频小车机器人的底盘和电机以及轮子的安装就完成了。